今天我要跟大家来先来讲的是教会是什么？教会是什么？我们先来看教会不是什么？教会不是建筑物，很好。还有呢？教会不是什么？哦，教会不是社交场所，很好。还有呢？不是什么？集会。集会啊，不是集会。好。教会不是宗教仪式。啊，教会不是宗教仪式，很好。好，那我很快跟大家来讲，教会不是什么，这只是列出一些啊，你说列出。第一，教会不等于牧师啊。教会不是牧师，很多人因为不清楚这个教会牧师，比如说软弱了、跌倒了、犯罪了，他整个信仰就崩塌了，然后呢，他就离开教会了，从此他不来教会，因为他把教会等同于牧师，这是错的。教会不是牧师，教会也不是建筑物，教会也不是十字架。所以有些人看到国内的教堂十字架拆了，他可以很伤心，可以很难过，但是他的教会观不要瓦解。十字架只是一个我们救恩的记号，也不是我们敬拜的对象。好，那等一下我会讲这个。教会不是一个聚会，不是我们有人说教会是什么？教会就是礼拜天的聚会。不，教会远大过这些。教会不是活动，教会有活动，教会有聚会，教会有节目，但教会不等于聚会，不等于活动，不等于节目。教会也不是社团啊，教会也不是交友的这个场所，特别是男女恋爱啊，很多人说啊、哦，就不多说了，时间不够。教会也不是搞娱乐的地方啊，教会不是慈善团体，做很多的事业。你看今天很多的教会，它可以。有所谓 opportunity shop 啊，给你卖一些二手的东西，送一些二手的东西，或者做很多慈善的工作，但是把很重要的福音没有传讲，耶稣没有被高举，只剩下慈善的这个事业。教会也不是我们这个社区活动的中心，也不是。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很重要的，我们要了解教会不是这些，但是教会包含了有一些，比如说刚刚讲的有聚会、有活动、有节目啊等等，有做一些慈善的一些的事工的很好，有社区的服务都很好。但教会有牧师，教会有十字架啊，记得这些不等于教会。那教会到底是什么？我们回到圣经来看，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因为在疫情的期间，我们知道这是人类有史以来从来没有发生过的，但在疫情的时候发生的，就是全世界的教会都暂停聚会了，实体的聚会很多呢，就措手不及的改为线上的聚会。那线上聚会的起初大家很不习惯，因为我们知道神的话语告诉我们，我们不但要敬拜上帝，也要什么？也要跟人有彼此的相爱。因为所有圣经的话语，如果我们生命要成长，它一定要在群体当中来学习成长的，一个人是没有办法成长的。线上的聚会是增加知识，但是却不能帮助生命成长。大家知道这句话吗？线上的聚会是增加知识，但不会帮助生命成长。生命成长在于我们在群体当中彼此的相爱，彼此的付出，彼此的包容，彼此的饶恕，这是生命的成长。一个人是没有办法生命成长，一个人只有知识的成长。所以你抓住这句话，你就明白，知识的成长在于所吸收的，生命的成长在于所给予的。给予要不要有对象？要。所以线上的聚会培养我们什么？培养我们开始越来越放松，越来越懒惰，越来越不专注，
所以线上的聚会让我们不再付着代价跟预备好来亲近神，线上的聚会让我们在聚会前五分钟起床，一边聚会一边吃早餐，然后一边喝咖啡啊，一边就做很多事。线上的聚会让我们对主的专注跟专一完全的慢慢的瓦解，而且培养我们不想付代价。你知道特别是家里面要带两三个四个小孩子来聚会，你知道那是家里面那是要有很好的管理跟安排才能够准时来到聚会的，但是如果线上聚会的话这一切都不用了。所以你发现到线上聚会不是不断的培，简单来说今天所有的科技产品跟今天这种线上就都帮助我们什么，培养我们里面最享受的一件事情，那就是懒惰。因为人的本性是很懒惰的，而且这些的不断给我们很多很多的机会去懒惰，不再什么，不再刻意的去追求跟付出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圣经告诉我们教会是什么。第一个是圣经告诉我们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所以它是我们属灵的家。好，那现在呢就麻烦大家把纸张跟笔分给每一个人，我要大家来参与。因为你在这里听七天之后 95% 的你全都忘记了，所以为什么我习惯讲的时候要有 PowerPoint， 因为你听了加上看，你至少七天之后你还会记得 10% 到 15%。 那如果单单听七天之后 95% 的你全都忘记了啊，全都忘记了。所以我要大家透过思考啊，思考就是你自己问你自己，这就是思考，那它会让你记得更加的深刻。所以今天比如说像很多的短视频抖音等等，它其实培养我们的是什么，培养我们的是我们不再思考，我们就是单方面的吸收，它会什么，它会 弱化我们的思考力啊。所以你发现到其实我们以前都讲电视儿童会培养这个儿童什么，不爱思考，不爱思考，而且呢反而是过度的刺激，对他以后的学习是非常不好的。好，我们一起来思考。然后你先写下，作为一个家，你觉得家里面最重要的有那三样到五样，你把它写下来。作为家，你觉得最重要的有那三样到五样，然后我们等一下彼此分享。家，既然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那我们要来聊，也是我们属灵的家。那请问家什么是最重要的？这是大家都非常熟悉啊，因为你们每个人都有家。那你知道在一个家里面什么是最重要的？哦，好的，来，我们来看刚刚你们所写的，大家你讲一两个就好。家里面最重要的有什么？最重要需要什么？爱，还有呢？关系，还有呢？啊？帮助，还有呢？合一，很好，还有呢？尊重，哇，还有呢？接纳，包容，还有呢？啊，支持，男人回头，哇！可见你已经享受在当中了。还有呢？有效的沟通，哇！你们都讲得很棒的 point。还有呢？爱，有祷告。有读经，哦，越来越属灵了。来，我们那个，哦，有主耶稣的祭坛。OK， 还有呢？谁没有讲呢？我们让一些没有讲过来。钱，哇，这么重要都没有忽略啊！还有有人讲，还有呢？牺牲，哇，太棒了！还有呢？主耶稣是中心。OK， 还有呢？啊，生养众多。负责任，哇，太棒了。来，再多几个。有食物，对，
我的答案其中一个就是这个，有食物，跟我一样的啊。还有呢？有孩子，对，刚才讲的生养众多，还有呢？有信任 ，OK， 后面有价值观，哇，太好了。有房子，对，很重要，很重要。啊，好的，好，我啊，放松的地方，很好，太棒了。我觉得你们刚讲的太棒了。我要问大家，我们在这属灵的家有没有这些？有，感谢主，哈利路亚。我在这里做一点的补充。我在这里做第一个，家里面需要什么？爱、尊重、饶恕、真实、轻松、归属感、有吃有喝、有参与、有付出、有舒服、有温暖、有安全、有欢笑的氛围、有接纳、有关系、有看得见的榜样。有耶稣是中心，看得见啊，看得出来，大家都敬畏他、顺服他、荣耀他。有丈夫起或者父亲起来带领，然后妻子配搭帮助管理，有足够的钱，不多的债务，好，这是我列出来的一些。那刚刚大家听了的时候，你觉得在这个家的这些重要的元素里面，我们想要在我们这个属灵的家，你觉得你最愿意给予的是什么？微笑。家里面最重要的是人，最重要的是要看到人，有人就要建立关系。如何建立关系？花时间陪伴、沟通、相处。所以我们今天都有家，很多人只是有房子，没有温暖的家。很多人家里面是有人，但是那个人是旅客，甚至是熟悉的陌生人。很多人的家上百万，里面是冰冷的，没有温暖。很多人家里有人，但是都忙着还债务，没有时间经营关系。很多人有家，努力付出培养的，不是亲密关系的人，而是培养了个仇人。你发现到家是我们最看重的，但是又是我们最容易拆毁的。
家是我们一生愿意去付出的，但却是朝着另外一个错误的方向不断的在前进，离我们理想的家越来越远，到最后回头转过来，我们发现到什么？满了一场空。最后你发现到大家都是陌生人，都是仇人，这不是我们想要的家，但却是不断的在发展着，对不对？因为我们刚刚所讲的那几个重要的元素，我们没有认真的、刻意的、用心的摆在最重要的位置、优先顺序、核心价值。如果我们忽略了这些，我们所经营的其实是营垒，而不是温暖的家。黑暗的营垒，而不是温暖的家。求主帮助我们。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整个焦点是耶稣。神预备他的仆人、牧者来带领管理，同工一起的来配搭。我们建造的在这个教会里面，让我们看到的除了耶稣，让我们看到的是人，让我们看到的不是事工，让我们看到的不是忙碌，让我们看到的是人。我们愿意跟人建立关系，我们愿意成为榜样，我们愿意看到榜样。我们上周讲到新的世代 Z 世代 Gen Z Generation Z， 他们是最不容易信主，但是有一样的情况是他们最容易信主，你知道是什么吗？每个人都在研究 Gen Z 的情况跟他们所面对的困境，他们是最沮丧的一代，也是最玩世不恭的一代，是最开放的一代，也是最冷漠的一代。但是你知道什么因素是最能够吸引他们，让他们来信主的？你知道是什么吗？很好，爱。还有呢？接纳。很好，哇，你们都太棒了，都是100分。还有呢？两个字，啊，关系。很好，太棒了。好，大家记得这两，刚刚那个都是答案哈，我只把它大的一个范围告诉大家。Gen Z最愿意信主的那个原因就是榜样，榜样，因为他们是开放的一代。他们是最容易吸收，但是为什么他们是最虚空、最沮丧、最愤怒、最无聊、最玩世不恭的？是因为什么？因为他们觉得没有看到好的榜样，可以激励他们里面去追求、去渴望。你知道他们是1997年出生到2010年，他们今天应该是几岁了？20多岁了。他们是充满着热情、火热，而最容易让他们信主的不是大道理，不是什么食物，这些人不缺食物，不缺王，什么都不缺，他们其实缺的就是生命的榜样。只要在这个教会里面有这样生命的榜样，他感受到这个人
这个大人，这个哥哥姐姐、叔叔阿姨，这些属灵的长辈，眼中有看到他们愿意关心他们，然后不要被他们外在的冷漠给拒绝，很懂得去接纳、去了解、去关心，活出真实基督徒的榜样。你知道吗？这一代的人寻找的就是这个榜样，就是这个榜样。让我们成为属灵领袖美好的生命榜样，活给他们看。 Amen。 对，这边有 Genji 婷婷，是不是？是十号是过了没有？过超过了。十号是 Generation S。 Matt 是不是讲的？是不是我刚刚讲的？是不是 Joseph 是不是？是，这就是 Genji 他们想要的。好，永生上帝的家，让我们丰盛生命教会二十年了，我们经营的就是一个家。家不是可有可无的，家是带给我们温暖的、轻松的。在这个家里面，我们感受到彼此是有关系的。所以好不好，今天开始，当我们来到这个属灵的家，不要只是先看到事工，不是先看到聚会，先看到人。那要怎么样说来聚集在一起先看到人？我们把要做的事情早早的预备好。我自己常常就犯了这个毛病，有些时候虽然是差不多半个小时来到这里，还是忙碌做这个、忙碌做这个、忙碌做这个，然后呢最后忙完了之后呢，就时间到了，没有机会跟人有关系。所以如果我们服侍的人，你试试看，早点来，早点预备好，你就发现我们就有足够的时间可以什么跟人有互动、有关心、有了解。教会是家，教会不是事工。教会必须看到人，而不是看到忙忙碌碌的人。Amen。 好，我们来看圣经告诉我们教会是什么。教会是上帝的子民，或者是一群的群体聚集在一起，而这群的群体是重生得救的人聚集的地方。教会是上帝的儿女聚集在一起的，他是上帝的子民聚集在一起。所以说教会是一个群体，是一个 people group， 是 community。 但这一个的群体有他一个特色，他是重生得救的人聚集。好，那接下来你就先写，写完之后就彼此分享。请问成为上帝的儿女子民是如何，如何成为上帝的儿女才被称为是上帝的子民，是教会。然后第二，重生得救的人，上帝的子民有哪一些的特征？因为我们要分辨，我们要分辨谁是上帝的子民，谁在教会里面他还不是上帝的子民。因为教会的门是打开的，有任何人都可以来，有抵挡耶稣的人也会来，渴慕耶稣的也会来，追求耶稣的人也会来，但是假的也会来。他是在当中，是因为门是开的，任何人都会来。所以我们在这个家里面，我们要分辨谁是上帝的儿女，是上帝的子民，谁是重生得救的人，才是上帝的儿女。所以两个问题，第一，如何成为上帝的子民？第二，神的子民，也就是重生得救的人，他有哪一些特征？好，写下来之后，然后彼此分享。
好，来，首先告诉有谁来讲，如何成为上帝的子民？如何？来，如何成为上帝的子民？谁在说？我没有看到。对对对，接受耶稣基督。阿门，阿门，对。唯一的答案，这是唯一的答案啊，没有其他的啊，所以不是因为父母生所以就自动，不是因为需要什么重生得救，只有唯一的一条路，就是一定要相信接受耶稣基督，才能够成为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是道路、真理、生命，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唯有他才能够得救。好，所以呢，只有真实的相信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上帝的子民。那问题就在这里，人常常说我有啊，我有接受啊，对吗？口说无凭，像耶稣也说了，好树结好果子，坏树结坏果子，所以好树不会结坏果子的。所以当一个人说他已经有相信接受耶稣基督，他就是一个神的子民，对，没有错。但是神的子民有他的特征，只要我看到这棵树结的是好果子，我就知道他是好树。如果他说他是好树，但是结出来的没有果子，要么结的是坏果子，请问他可以说他是好树吗？所以神的话不是单单听我们口说，是看我们什么活出来的生命，活出来的生命才能够显明里面到底有没有相信接受耶稣基督。犹大有没有跟随耶稣？有，跟随了多久？最少三年。请问最后是谁出卖耶稣？犹大。犹大有没有听过耶稣最棒的讲道？有没有看过耶稣行了三次死人复活的神迹？有。有没有跟耶稣坐在一起吃过饭？还有最后晚餐的时候，耶稣没有把圣餐给他，给了，对吗？最后犹大是为了什么把耶稣给卖了？钱。所以犹大是更相信钱还是更相信耶稣？钱。他为什么爱钱？他不需要钱。他为什么他为什么？因为其实他爱自己，他根本就是相信自己，爱自己。耶稣只是他利润的工具，耶稣是要被他利润达到他的目的，而不是放下自己去跟随耶稣。所以你发现在教会里面，到底谁是放下自己跟随耶稣，还是正在利用耶稣达到自己的目的？你知道吗？你看得出来吗？你看不出来，但谁看得出来？耶稣看得出来。还有什么时候看得出来？对，遇到事的时候，遇到苦难的时候，遇到试炼的时候，遇到考验的时候，遇到压力的时候，遇到生病的时候，遇到灾难的时候，他真实的心态全都出来了。所以上帝为什么许可苦难，好不好？好，让你看到真相。所以每一次发生苦难，感谢主发生着，就好像这次疫情，我们新西兰其实不严重，你知道吗？它不严重，它真正的就是那几个月。但是像有一些戴口罩就戴了三年，你看有一些现在才刚刚除掉说不戴口罩。疫情有时候发生了三年，有一些人是一整年都没有在一起聚会，特别在美国还有一些其他地方，一整年都没有在一起聚会。所以有些人说，小学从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过了三年，他说我都不知道同学真正长得是怎么样子的，因为全都是什么戴口罩，而且有些人戴习惯了，不愿意摘下来。所以做了三年同学，特别是读大学的，读了三年的大学，对，我不知道同学长什么样，只知道有神秘美。
疫情过后，有生命的基督徒，没有生命的基督徒一目了然。疫情过后，耶稣在一个人生命中占了多重要的位置，一目了然。还会有一波新的疫情吗？不会更少，只会越来越多。好，基督徒的生命的特征有哪一些？重生得救的基督徒生命特征有哪一些？你就知道他是神的儿女。Come on， 讲你自己耶！来，啊，祷告啊，祷告说明什么？跟耶稣建立关系。OK， 还有呢？稳定的灵修生活说明什么？说明愿意跟神建立关系，很好。还有呢？信心，信心什么信心？在患难当中的信心，如何表达在患难当中的信心？信靠神，信靠神的人会怎么样？会不会发脾气？会不会埋怨？会不会怪罪别人？如果都会的话，请问是信靠什么？我说在患难的时候，在患难的时候，所以还有呢？还有什么特征？圣灵的九种果子，非常美好，那是一个很美好的属灵的美德品德。还有呢？谦卑顺服 ，OK， 谦卑顺服谁？老婆吗？还是？耶稣，对，很好。你追求了谁，你就顺服谁，很好。还有呢？爱神，爱人，如何爱神爱人？你怎么看得出来他爱神？如何知道他爱神？耶稣也没有讲，耶稣有讲，耶稣说什么？对，耶稣说，人若遵守我的道，就是爱我的。耶稣说，你若坐在一个小子身上，哪怕给他一杯凉水，就是坐在我身上，那就是爱人，因为坐在耶稣的身上。还有呢？有什么特征？奉献很好，是奉献多少？是奉献，你知道是十亿奉献是本分啊，是本分。所以，耶稣看的奉献是你留下来多少，那才是显明你奉献对他爱的心。是你留下来的有多少？还记得这个耶稣，这不是一个比喻，是真实的。耶稣看到寡妇奉献了两个小钱，还有富有的人奉献很多钱。耶稣说谁奉献的最多？寡妇。为什么？因为寡妇留下来的有多少？没有了。富有的人奉献很多，留下来有什么？更多。所以耶稣说谁奉献最多？寡妇。你看到没？我们人看的是谁奉献最多，耶稣看的是谁留下来的最少。你看，耶稣的奉献的眼光跟我们不一样的，太奇妙了哈。还有呢？有什么特征？稳定的参加聚会，那说明什么？以这个为家，太棒了。还有呢？还有服事啊，广传福音，很好，弟兄姐妹，我要帮助大家了解一下神子民的特征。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他恨恶罪，因为他刚刚从黑暗的国度、罪的捆绑里面出来了。请问他还爱不爱那个
他还爱吗？他不爱了。所以一个人如果他生了大病绝症快要死了，难得现在有人给他解药，他服愿了，他好了，请问他还愿意不愿意回到以前那种重病的情况？他还要不要？他不要了。一个相信耶稣基督、接受耶稣基督的人，他第一个经历的就是什么？罪得到赦免，脱离罪的辖制，离开魔鬼的捆绑，他终于得到自由，得到喜乐，得到平安，终于进入到光明。请问他还要回去吗？他不要。重生得救的基督徒第一个最明显的记号就是恨恶罪，抵挡魔鬼。所以如果一个人说他重生了，他还是跟魔鬼很暧昧，他还是享受怀念以前最终之乐，表示什么？他的心没有受割礼，他没有，他只不过是什么？ 有羡慕，有渴慕那个救恩，但是他的身体没有走出来，他只是眼睛有看到，他想要，他希望要，但是他舍不得，因为魔鬼还拉着他的手，别走，我们都相爱这么多年了，你干嘛要走？所以呢，他一边手拉着魔鬼，然后呢，一边呢，他想说耶稣救我，耶稣救我，这边不肯放，那边又想耶稣拉他。所以这种耶稣说什么？三心二意的人，三心二意的人，不要想从主那里得到什么。所以重生得救人第一个的记号一定是恨恶罪恶，因为他经历罪得到赦免，获得自由喜乐。第二，重生得救的人一定是什么？因为他领受上帝给他新的生命，所以他一定很渴望跟给他这个生命的耶稣建立什么生命的关系。所以就好像如果我愿意去娶了这个作为我的妻子，我娶她，我肯定愿意跟她什么建立美好的关系。所以如果一个人说耶稣你是我生命的救主，你是我生命的 number one 跟唯一的那一位，你是我生命的主，我的神，我的王，我的主，然后对这位说是他的主人，是他的救主，是他的王，是不理不睬的，从来没有问候，从来没有跟他靠近，从来没有跟他建立关系，也没有跟他说话，也不兴趣他的话，也不兴趣关心他的事，你说这是真的有生命的关系吗？没有。那是什么关系？那只是知识的关系，没有生命的关系。知识的关系，我们都认识特朗普吗？认识，是不是知识的认识？你跟他有没有生命的关系？有没有？没有，就是这样。这就是知识的基督徒，这就是文化的基督徒，他只不过是头脑上知识，但是在生命里面没有那个爱，没有那个亲密，没有那种的渴慕，没有那种的享受，没有。所以重生得救者的第二个的记号，他是渴望跟上帝建立生命的关系。那如何建立生命的关系？透过什么？透过读上帝的话语，透过跟上帝说话祷告。读经就是读上帝的话语，祷告就是跟上帝建立这种的关系。然后呢，透过什么？敬拜。敬拜那就是什么？就是不断的让上帝在我的生命中彰显他的伟大，因为我越认识他的属性，越敬拜，越认识他的属性，越知道他的作为。一个敬拜、祷告、读经、敬拜，然后呢，等候神，花时间跟他在一起等候神。所以这是第二。第三，重生得救的基督徒是有圣灵的内住，他有印记，他有印记，有圣灵的内住。所以凡是被神的灵引导的就是上帝的儿女，这是一个记号。以弗所书也说重生得救的有圣灵的内住，有圣灵的印记。所以里面有圣灵的话就会有什么？有印记，就会让我们生命得到改变。
生命就会改变。因为改变我们的是圣灵，不是我们自己。改变我们的都不是知识，改变我们的是圣灵。然后第四个，重生得救的一个基督徒很重要的就是，他是传扬上帝的福音。因为他经历过了，他要到处跟人家讲他所经历的，他做见证，他要传扬，他要做见证，传福音。所以比如说你去了一间餐厅很好吃，你会介绍别人？会，因为你经历了，你觉得非常美好，你就会去告诉别人。好，这一切都说明什么？重生得救的基督徒，这一切他生命的一个的标志看得出来的，爱、圣洁，因为抵挡罪恶就一定是圣洁，然后呢，有爱有圣洁。好，求主帮助我们，这是一个的记号，这是一个记号。OK， 然后当然我们也知道他必须是要受洗，因为与耶稣基督同定，同死、同埋葬、同复活。所以进入到神的大家庭，所以信主之后一定要受洗，进入到属灵的大家庭。这是教会是什么？好，第三个，教会是什么？圣经说教会是耶稣基督的身体，而我们是他的肢体。我们是他的肢体。好，那我们既然是他的肢体，那你知道你是谁吗？你是肢体的哪一部分？你是嘴巴呢，还是眼睛，还是耳朵，还是手？那耶稣，教会是耶稣的身体。所以你知道吗，在大马色路上耶稣向扫罗显现，耶稣说什么？耶稣对扫罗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原来扫罗在逼迫基督徒，在逼迫教会的时候，耶稣说，你就是在逼迫我。因为教会是耶稣的身体，所以当你攻击身体的时候，你就是攻击这个人。因为教会是耶稣的身体，而我们就是他身上的肢体。我们 一只手自己可以独立生存吗？不行，我们要整个的身体，对吗？好，现在来写下来，来，你要问一下，作为这个身体，作为耶稣的身体，请问有什么？身体必须要有什么？身体必须要有什么？然后呢，如果我是肢体，请问我跟其他的肢体有什么样的关系？好，身体需要什么？肢体，你认识你自己这个肢体吗？然后你觉得你跟其他的肢体需要什么？来，写下来，然后彼此分享。我自己这么做就是要你印象深刻，因为你听我讲了你都忘了，只有你自己去想，你发现今天我讲的你还是忘了，但是你自己想的你都不会忘。这就是思考的奇妙的地方。我今天跟大家讲的全都是我自己思考的。我在神的面前祷告，我跟神说，你要给我当说的话语，神自己给我这些啊，所以都是我跟大家来分享我的领受。好 ，OK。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教会做是耶稣基督的身体，那他是身体，那请问头是谁？头是基督，那我们应该要听谁的？听头的，那你没有听到头的声音？有吗？你如何听到他的声音？对，神的话语，因为他要说的话都在神的话语，所以你发现了，我们千万不要过就一个分隔的基督徒，就是我们知道我们的头是耶稣，我们知道我们要听头的声音，而头的声音已经写在圣经里面，然后我们这个人却没有读圣经，你觉得这个是不是怪怪的啊？所以如果是这样，我们其实没有活出教会到底是什么，你知道我的意思吗？所以基督徒不要过就一个分裂式的一个基督徒，不要，就是我们这边都100分，我们的头都100分，我们这边几分？是你说的。弟兄姐妹，头跟心不要分开好不好？所以耶稣是头，我们这个手是要听头指挥，但是如果我们这个手没有跟头连上关系，我们不懂他所发出的意思。
所以为什么耶稣一直强调爱我的就会遵行我的话。好，作为身体，我们知道耶稣是头，然后另外呢，我们也知道我们要敬畏他，顺服他，听他的话。好，那我们都是互相作为肢体，请问你知道你在这个肢体里面，作为这个身体，你是哪一个肢体？你知道你自己是哪一个肢体吗？你知道吗？知道哈。好，那这个的肢体，请问你可以独立于其他肢体吗？不能。你如果离开其他的肢体或者离开身体，你会怎么样？如果你是手，你这个手连在这个丰盛生命教会的这个大家庭这个身体，请问你这只手下周可以连在另外一个人的肢体吗？这就是家的观念。另外一个家也有爸爸妈妈，也有孩子，你是属于这个家的。请问你可以说我这个家住个一个月，然后我跑去我的邻居，他也有爸爸妈妈，他也有孩子，我也可以在这里住一个月，可以吗？所以你知道家的观念是非常重要的。好，所以我们既然知道自己是肢体，我们就需要什么？彼此的需要，彼此的配搭，彼此的支持，彼此的保护，彼此的爱护，彼此的珍惜，彼此发挥功能，完成任务。你知道待会我们吃午餐的时候动用好多肢体，对吗？要不要用到手？要不要用到口？用到舌头、牙齿、喉咙、胃，还有呢？脚，眼睛，要不要？你发现你全身几乎都怎么样？都用上了。那如果这个时候有人说反正你没有用到皮肤，我就捏你这个皮肤，你能够一边在疼痛当中来吃吗？不行。所以你弟兄姐妹，你知道当我们有这个知道教会是一个肢体的观念，我们一定是活在彼此的需要里面，我需要你，你也需要我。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有小家，为什么我们需要有这个的聚会的原因，因为我们需要这个彼此的需要，我们需要彼此的支持，我们需要彼此的保护，我们需要在一起才能够完成使命。好，作为身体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作为一个身体还有一个非常重要，什么东西很重要？保养，对，很好。还有呢？健康，身体一定要健康，所以让丰盛生命教会这个身体一定要健康。如果身体要健康，请问你不会怎么做？你会伤害自己吗？不会。所以对于丰盛生命教会这个身体，你会去做批评论断跟分裂这个身体吗？不会。你会去咬别人吗？不会。你会去拿东西去打别人吗？不会。因为你不会去伤害这个身体。所以作为身体，我们就知道为什么在教会里面上帝恨恶什么。神在旧约做过一次的，在出埃及旷野的时候，埋怨的人全都死在旷野。可拉党抵挡摩西、亚伦，抵挡领袖，结果就怎样？死在旷野。新约的时候，哥林多前书十章又说了一遍，在旷野的时候他们埋怨、抵挡领袖、淫乱、拜偶像，这些人都死在旷野。所以对于这个身体，我们一定要让它健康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不要去伤害它。而我们最容易被魔鬼利用伤害的就是我们的口，我们的闲言闲语，我们的批评论断，我们在背后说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同工，是最容易伤害教会。因为哪里有闲言闲语，哪里就有破口，一旦有破口，就是让仇敌什么有机会进来了。
所以我们一定要堵住破口。你爱你的身体吗？有没有去伤害你的身体？没有。所以我们要不要保护丰盛生命的身体？要。我们要彼此的相爱，我们要互相的需要。好，第三个啊，第四个，圣经说教会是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所以它是我们敬拜神跟灵命成长 的家庭，所以是真理的柱石， 是那个柱石，耶稣是那个房角石，所以也是这个真理的根基。所以教会里面我们讲到上帝是最重要，但是我们如何来去维护跟 遵从上帝，就是一定要什么维护他的话，他的真理。所以你发现到今天魔鬼对于这个教会他要做的是什么，他如何攻击这个教会，他如果直接 硬来要拆毁这个教会，摧毁这个教会，历史历代都有，包括现在国内的也是在限制教会，这个是直接的，这也是魔鬼用的一个方式。魔鬼用的另外一个方式呢，是在真理的里面他让你慢慢什么偏差，然后呢因为你一偏差就进入什么自我毁灭里面，所以一个是直接来消灭，一个是带领你去偏差。教会是上帝的圣殿，而我们是圣灵的居所，所以你知道吗，教会是上帝的圣殿，教会是这一群基督徒组成的，而身体就是圣灵的殿，我们就是行走的圣殿。当我们这个行走的圣殿聚集在一起的时候，那就是什么大的圣殿。所以教会就是上帝的圣殿。请问上帝的圣殿有神荣耀的同在，我们是圣灵的居所，所以我们不能爱世界。约翰说什么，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所以我们一定要成为一个圣洁的器皿。好，还有教会是基督的心腹，因为以弗所书告诉我们，我们是耶稣用他的重价，就他生命的宝血买赎回来，是归属于他的，所以我们是基督的心腹。所以如果是基督的心腹，我们可以不可以出轨？可以不可以出轨？不可以。可以不可以有第三者？不行。那请问我们今天的内心里面有没有第三者？有没有？真的没有吗？要不要我检验一下？你知道检验用什么检验？第一，你的钱花在哪里？他立刻就看出来了。上帝说，你100%的钱都是上帝给的，然后上帝留了90%给你用，剩下的10%，上帝说你要以感恩的心交给他，因为那是属于他的。你的心在哪里？所以检验很重要。我们里面有没有这样的第三者偶像？我再次强调，我们所拥有的100%是上帝的，上帝留了90%给我们用，还有10%他说是他的，要还给他。我们有没有做到？这个只是基本的。第二，我们的时间用在哪里？请问你看短视频、看抖音，一天花多少个时间？你读圣经用多少时间？时间。第三个，神给我们的这些的恩赐，包括健康的身体、各样的才干、属灵的恩赐，我们花在最多的热情的事情上是在哪里？
就是三个检验：时间、金钱，我们所拥有的一切资源的热情用在哪里？这三个就是一个检验。如果再大一点呢，就是整个生命，我们这一生为什么而活？为什么而活？我们就知道我们到底是不是基督的心腹，还是我们里面有好几个情人呢？所以有人说，人心是不能被检验的，因为一旦被检验，你要么就后悔，要么就继续刚硬下去。盼望今天是后悔，好吗？我们来看，所以教会存在的目的是什么？五大目标，我们一起来读，来敬拜真神，培育门徒，团契相交，同心侍奉，广传福音。教会作为家，我们是上帝的子民，我们要坚持这个真理。我们知道我们是基督的心腹，我们是这个上帝的殿。弟兄姐妹，我知道，因为我脚踩到这个。所以我们这个属灵的家，我们这个的教会，一定要活出这个五大的目标，那就是整个教会存在的目的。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我的预备很多，但是我要让大家印象深刻，所以我其实讲得很慢，然后再用互动的方式，就让我们不断的去思考。因为讲，我一下子讲完半个小时很容易，但是我们没有被改变，因为我们都忘了。所以下一波疫情来，我们在教会论的考试再一次的失败，因为我们没有想通为什么教会到底是什么，我们不明白，所以我们经不起考验。我今天用这样的一个方式，互动的方式，就是让大家进入一个深度的思考跟反省，到底我有没有活在上帝的心意里面。我在家教会的家中，但我感觉好像我没很爱这个家。所以教会存在的目的，我们所有这一切，我们就是要活出这五大目标。五大目标是由耶稣讲的两句话，两句经文归纳起来的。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的经文是，对，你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我们的神，那就是敬拜真神。然后其次也要爱人如己，那就是同心侍奉。然后呢，告诉我们，你们天上地上地底下所有的权柄都已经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那就是培育门徒啊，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进入神的家，那就是团契相交。然后凡我所教导你们的都要教导他们遵行，那就是培育门徒。然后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因为他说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那就是广传福音。所以教会存在的目标是由耶稣讲的最重要的这两句话归纳起来，教会存在的目的。所以教会存在，如果教会不做这五方面，教会就没有必要存在了。这个家失去了他的主人，这个家不尊重他的头，这个家违背了他自己的 DNA、啊、这个很重要啊。所以因此我们知道五大核心的价值就是不能少的。当我们要活出这个五大目标的时候，不能少的。我们知道谁是中心，谁是头，耶稣是中心。谁是我们的根基，圣经。那么我们靠自己，我们说做不到的啊。上帝把什么赐给我们？圣灵，圣灵供应我们所需要的一切，带领我们。然后呢，我们如果要活出这五大目标，我们一定要透过哪里开始？门训。就好像孩子，你要培养他将来成为总统，你要不要让你要不要从小教他？要。教育就是帮助一个人成才，门训也是成为一个什么成熟基督徒的过程。然后呢，我们不但自己在这个家很享受很美好，但是如果我们不把它传承下去，请问下一代还有家吗？
没有了。如果过去2000年的基督徒不传福音，请问有我们今天这个家吗？没有了。所以宣教必须是我们的热情，是我们的使命，这就是教会最重要的东西啊。好，我们一起来读我们的教会的意象。来，我们致力于培育耶稣的门徒，使人依靠圣灵的能力，成为以耶稣基督为中心的教会，使人认识基督的丰盛，传扬基督的完全救恩，一生荣耀基督的生命。教会的五大目标，预备自己迎接耶稣的再来。所以我再次说，我们要完成教会的目标，我们要让教会这个身体健康起来，长大有影响力。我们一定要什么？我们一定要培育耶稣的门徒，因为只有培育门徒，让教会才能够长命。你不培育门徒，这个教会是很短命的。有些教会整个建立在一个牧师的身上，这个牧师很有影响力，但一旦这个牧师要么死了，要么犯罪跌倒了，要么就是被神差派到做其他的事情了，这个教会就立刻什么，从比如说10000人立刻萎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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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它是建立在谁的身上？人的身上。所以我们培育门徒的原因，就是不要把整个的教会建立在人的身上，因为人是有限的，人是会犯罪的，人是会死的。 Amen。 所以为什么如果我们今天不看重培育门徒，那是因为我们对教会没有长远的看见，我们只想要眼前的享受。哇，现在这个属灵父母很好，这个牧师很好，哦，我就很享受享受享受。有一天这个牧者没有了，你就发现那什么问题很多啊，彼此勾心斗角，然后分裂等等，最后这个教会就散了。但是当我们培育耶稣门徒的时候，我们的焦点是谁？以耶稣为中心。人可以离开，摩西可以死，神兴起约书亚继续带领百姓。所以只有培育门徒，以耶稣为中心，这个教会不管是谁，我们都能够继续的长远，因为我们是有根基的，我们的根基是建立在耶稣为中心，圣经为根基。所以培育耶稣的门徒是让这个教会长命，让这个教会持续的有影响力，让这个教会世世代代都是合神的心意。弟兄姐妹，那我们等一下会讲我们有没有在做培育门徒呢？它是有记号的，培育门徒不是口号，它是有记号的。所以我们是要以耶稣基督为中心，那以耶稣为中心，那必须要怎样认识耶稣呢？第一，一定要认识耶稣的丰盛。耶稣不是单单只有成为我们的救主而已啊，罪得赦免，耶稣是我的主，谢谢你，不是只停留在这里而已。耶稣还是我们的君王，耶稣还是我们生命的主，耶稣还是审判全地的主，耶稣还是那再来的我们的新郎，你知道吗？我们一定要认识基督的丰盛，不能够只停留在基督道理的开端，他只是我的救主，赦免我的罪而已。不，基督的丰盛远不止于这样，我们还要传扬耶稣基督完全的救恩。有些人讲耶稣的救恩只有拯救我的财富，拯救我的身体，拯救我的关系啊，这个夫妻 闹矛盾，耶稣医好我的家庭，好了就好了。不止这些，弟兄姐妹，每一个人，我知道刚刚来教会的时候都是因为有某一种的需要，我们需要耶稣基督，但是我们一定要认识耶稣基督完整的救恩，他的身心灵都要被他拯救，然后我们一生的清楚的指标就是荣耀耶稣基督。我们要活出教会存在的五大目标，然后还要预备自己迎接耶稣的再来。不是恐惧战惊的迎接疫情的再来，战争的到来，还有债主的来，不是，预备好迎接爱我们的新郎耶稣来。所以这个是教会的意象，荣耀的教会。好，
那刚刚我们已经讲了这个的宣言啊，我们目标都是这五大目标，然后我们把它活出来，那个就是行动。所以这个是口号，这个是做出来的。你看我们有没有做出来？我们来读一遍，来带领人来到耶稣的跟前，就是传福音。我们有没有带领人来？啊 ，OK， 并使人成为他家里的成员，团契相交，就是让他信主受洗，加入小家。然后呢，使他们在基督里成熟，那就是培育门徒，装备他们在教会中参与事工，同心侍奉。我们有没有装备他们？然后在世界以生命来宣教，那就传福音，然后以此来荣耀神的名，那就敬拜上帝。对，五大目标，把它，我们讲可，这个叫做什么？这些的 statement 叫做什么？可以观察的，可以评估的，可以衡量的，可以看得到自己到底有没有在做，跟过去比是退步呢还是进步？就是五大目标，不是口号，它是具体的行动，所以叫做 mission statement， 是你要去做的。所以如果我们 在教会，我们很多年我们都常常读这个，但我们没有去做，表示我们的脑跟我们的心又是什么？又是分开的，我们的头不能够常常离开身体。好，那我们很快的又来看一下这个，这是我们教会的 DNA， 就是我们要成为怎样的人啊。好，也就是我们的核心价值观。好，一个教会最重要的，最重要的就是以耶稣基督为中心，然后以耶稣为中心，我们又要什么？得着基督，我们自己先本身得着基督，我们要传扬基督，荣耀基督，我们成为这样的人。好，接下来呢，在这个教会里面有两个翅膀，也就是屋顶，很重要。一个就是使徒性的教会，就是成为被差遣，被差的转化者。我们使徒性，我们可以先改变我们的家庭，改变我们的社区，改变我们的教会，改变整个国家，所以它是一个转化，改变的。然后先知性呢，先知性就是我们成为领受启示的守望者，我们不知道怎么做，但神会告诉我们，他会让我们看到敌人要来攻击我们，要来靠近我们，我们有先知让我们成为守望者，然后我们有先知领受启示告诉我们怎么做。所以如果没有先知性，我们这个教会是盲的，是眼睛是瞎的，敌人来了我们都不知道。如果没有这个使徒性，这个教会没有影响力，没有影响力，就只有在我们自己这个，也只有这一代，因为我们没有影响力，没有发出去，没有这个光发出去。然后接下来呢，教会有两根最重要的柱子，也是两个轨道。第一个就是神的道，神的话。我们只有遵行神的道的时候，我们就成为一个有生命、有智慧的行道者。所以这一个就是属于行动的，活出来的，就是成为怎样的人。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的价值观，我们的目标，我们的价值观是不能够妥协的啊，是这些啊。所以黑色这些是我们的价值观，这个是我们要努力活出来的，成为怎样的人。另外一根的柱子就是上帝的灵，圣灵。一个教会没有圣灵是死沉沉的，所以有圣灵，我们要成为一个有爱、有全能、有能力的一个人啊。这是神的灵、神的道，两个是并行的，缺一不可，缺了一条一定是倒塌的。然后第三呢，在这整个教会里面呢，你看呢，是一个家，这是一个大家庭，我们要成为耶稣的家人，我们要看自己是耶稣的家人。然后你看教会里面都有一群的人，而你们就是一群同工，就是什么？我们要成为委身跟合意的家人啊。委身，委身就是要说到做到，要认真的，要看重，然后是合一的，不要去分裂跟破坏，然后包括五重执事的核心的同工，还有弟兄姐妹啊，就是教会家，就是家人。然后接下来在教会里面很重要的，因为是以耶稣基督为中心，我们必须要敬拜，我们要成为带下神荣耀同在的敬拜者。所以我们的敬拜不是唱诗歌啊，敬拜不等于唱诗歌，但是敬拜包括唱诗，但是敬拜不是唱诗歌啊，是透过诗歌来敬拜上帝，成为带下神荣耀的同在。如何带下神荣耀的同在？就是用心灵跟诚实来敬拜他。然后我们还要怎么？教会里面还要有祷告，
所以有祷告的祭坛，我们有晨祷会，我们有周五的祷告会，我们有周四的代祷的聚会，这些祷告的祭坛，因为什么？因为我们要成为改变未来的代祷者。我们今天祷告，我们正在改变未来。所以祷告不是为过去的祷告，因为它已经发生了，祷告其实都在为现在跟未来。所以今天祷告有多大的火在烧，改变了未来就有多大。今天如果我们没有祷告，我们的未来就有许多的坎坷，许多的荆棘之理在等着我们。当我们今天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我们就发现到什么？我们今天种的，我们未来就有美好的收成。今天不祷告，不流泪祷告，未来麻烦不断。你要记得这句话就好了。不祷告的人，你就可以预测他的未来一定是麻烦不断。但是今天的祷告，你会发现到未来奇怪都很顺利。为什么？因为今天的祷告，神已经差派使者走在我们的前面为我们来征战。所以一个不祷告的人，你的生活一定是很苦的。一个祷告的人，你会发现到我们的生活是一个蒙福的人。所以我们祷告是因为我们要成为改变未来的代祷者。好，接下来呢，我们要活出这五大目标。五大目标就是整个教会的一个根基，那个基础。因为耶稣讲的，因为那是教会存在的目的啊，那是教会。所以敬拜真神，那是什么？那是我们爱神，全心的爱神。然后我们要成为天父蒙爱的儿女。我们爱神是因为这个关系，这个身份，我们是他的儿女。所以我们要全心的爱神，成为天父蒙爱的儿女。不要再看自己是自卑的，是贫穷的，是不被人爱的，是孤单的，是没人爱的。不是，我们是天父的儿女。然后第二是培育门徒。培育门徒的是我们成长，我们需要成长，我们需要成为耶稣的门徒，我们也要培育门徒。第三，我们需要团契相交，因为我们人不能做孤岛，我们必须要有团契相交，要有小家，要跟人有关系。因为只有在团契相交，生命跟生命的碰撞里面，我们才能够成长，我们才能够学习如何爱人啊。所以我们要成为一个有正面鼓励跟给予爱的人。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同心侍奉。神给我们这么多的恩赐，这么多的才干，我们要尽建造这个荣美的教会跟影响社会。所以我们要成为一个贡献者，发挥我的特色，这是一个建造。同心侍奉是一个建造。好，发挥我的特色，每一个人都有他的特色。然后最后是广传福音。广传福音呢，那就是我们的大使命啊，是要活出跟传扬好消息的人。我们自己的生命活出这个好消息，我们也要传扬这个好消息。所以这个五大目标是整个教会存在的根基。然后接下来我们这四个目标都是为了这个目标啊，四个目标都是为了这个目标。所以我们今天敬拜神，我们今天培育门徒，我们今天团结相交，我们今天同心侍奉，在这个里面所建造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这个，都是为了这个。所以一个教会如果没有传福音，表示什么？我们还是在这个四面墙里面，你爱我，我爱你，你大眼瞪小眼，这个看这个不舒服，看那个不顺眼啊，就很多的毛病。但只有我们有这个出口，有影响社会，影响这个世界，影响我们的下一代，广传福音，弟兄姐妹，我们整个教会就健康起来了。然后呢，我们传福音，我们要成为心腹战士，我们要预备自己迎接耶稣的再来。所以这是整个教会的 DNA， 我们的价值，我们要成为怎样的人。所以这个是价值，这个是成为怎样的人。 Amen。 这样我们就很清楚知道为什么上帝把你放在丰盛生命教会吗？弟兄姐妹，你知道一共里面有几样？十五样，里面一共有十五样。请问我们已经活出了几样，就成为怎样的人？活出了几样？所以这四个里面，这五个里面，这个要先开始，这个一定要先做，这个做，这个透过培育门徒教导大家这四个，然后这四个是为了这个，这个是为了耶稣的再来。所以耶稣说他拖延来了，他耽误来了，是因为什么？因为教会不传福音。教会传福音的就加速耶稣的再来。
好，